大家好，我听哥。很多人呢其实都有用 AirPods 跟 AirPods Pro， 但到底呢 AirPods 跟 AirPods Pro 可不可以也有省电秘技？可以，我今天呢就来教大家如何呢让你去提升你的 AirPods 的电池的寿命，还有你在用它的时候的电池的续航力。看之前，按下订阅，小要再开哦。好，我跟大家讲哈，其实因为这个的 AirPods Pro 是 Tim 找的，那我刚跟他借过来。那其实有一些的使用的习惯，可以呢让你呢增加它的电池的续航力，还有延长电池寿命。好，怎么说呢？我们先从第一个开始说。比如说你现在呢，你要让你的 AirPods 的那个电池续航力可以用更长一点，然后你的音量特别注意，你不要把那个音乐的音量调太高哦。那如果你调太高的话呢，我跟你讲，太高，第一个你听力是不是有可能会受损？然后第二个呢，你想要把它延长时间嘛，所以你调整适合你的音量大小就好。那我问你啊，你做捷运的时候，你听耳机，你都调最大声吗？当然不会啊，每个耳机其实音量要调的大小不太一样，因为因人而异啦。对，其实有个方法，你可以呢搭配呢有一种降低高音的一个听力有个功能来侦测。你就可以知道说你当前的耳机的分贝怎么样。那如果呢你真的太高的话，还是要调整一下了。但你可以搭配它来做一个调整，这个功能侦测其实是还蛮准确的。那另外一部分呢，就是有一些人有一个那种强迫症，很喜欢干嘛？很喜欢去玩那个 AirPods 充电的盖子，这样开盒、开盒、开盒，有没有？我跟你讲，你这个每次的开盒、开盒，你会觉得哇，好像很疗愈，对不对？但这个其实是一个坏习惯。因为呢，你一直反复打开关闭这个充电盒的盒子哦，其实你的电池耗电会来更快的。会这样讲，一定是有一个它理由。什么意思呢？你 AirPods 在掀开盖子以后呢，它会干嘛？你知道吗？它会发送讯号到你的 Apple 的设备上，就是像 iPhone。那你持续开关，导致你 AirPods 呢就会干嘛？耗电，然后电池呢消耗来得更快。也就是说，你要用再开就好，不要每次就这样一直开盒开盒，好吗？那再来呢？第三个就是。你 AirPods 如果没有用的时候呢，你就把它放到充电盒内，这是一个好习惯哦。你要随手把它放到充电盒内。有一些人，我就不要讲谁了，他是呢 AirPods 弄丢的高手，他灰吧？对，我邻居，而且他 AirPods 很神奇哦，我一定要跟大家讲，他神奇的点是，他只要每次掉的地方旁边一定都有臭水沟，而且他一定会掉进去。绝对会掉进去哦，就跟我们欧里在大便的时候，有时候就刚好在落进那个水沟洞一样，一模一样的道理。好，我们再绕回来哈，所以你呢，如果耳机没有用，就把它收纳在充电盒内。那这样子其实呢，它也可以呢一样帮你延长了那个电池的寿命，而且呢，你放进来你可以避免它弄丢，而且呢，它的那个蓝牙的耳机呢，也可以呢保持充满电的状态。好，再来这个是非常重要，就是大家都知道 iPhone 有那个最佳化的电池充电设定，对不对？那 AirPods 有没有？它也有。好，怎么做呢？今天当你的 AirPods 有配对成功以后呢，你到 AirPods 的那个操作界面，就是从手机的操作界面，然后这边就有一个什么，你知道吗？ AirPods 最佳化电池充电设定，你把它开启，那开启的话就会去自动去帮你学习，就跟 iPhone 是一模一样道理。好，你可以看到这个截图，这截图谁的截图？Tim 嫂的，因为 Tim 嫂都没开。然后呢，我刚讲这个最佳化电池充电，大家特别记得一件事情，它其实呢，为什么要最佳化电池充电？它会中央电力有限制在 80%， 然后直到你要使用前呢，才会把电力充到 100%， 所以它会去学习啦，是吧？那再来这个也非常重要，这个包含 AirPods 也好，手机也好，都一模一样，就是不要在高温环境来使用，因为呢 AirPods 它也是里面装什么？是锂电池的技术。也就是说呢，它跟 iPhone 保养是一模一样的。也就是说呢，你在那个天气冷的时候呢，掉电就很快。那如果呢，你在长时间在35度以上的高温来环境来使用的话，你就会造成它什么那个电池寿命来变短，耗电呢也会更明显。所以也就是说，你在 AirPods 没有用的时候，你不要放在那种阳光会直射到的地方呢，或者是高温的环境。然后我觉得可能放在抽屉啊，或者阳光照不到的地方呢，阴凉地方。对电池是比较好一点的。那接下来呢，跟手机也是一模一样的，就是避免的 AirPods 的电量低于 20%。 好，因为你低于 20% 呢，就跟什么手机一样，它电池呢就会老化比较快一点点。也就是说呢，你呢尽量
低于 20% 以后，你就赶快来充电。反正呢，你打开以后呢，你配对手机画面都有显示说我目前的两个耳机目前的电量是多少。记得哦，千万不要低于 20%。 再来这一点呢，是网友说的。网友说他们有实测过，他说经过呢你呢去重置放电充电这三种组合哦，来校正你的 AirPods 电池寿命的这个测量，它可以让你原本的 1.5 小时续航力呢可以变成呢3到 3.5 小时的电池的续航力。而且他说这样子甚至于会改善到你 AirPods 呢可以单耳呢出现一个电池消耗过快的问题。那另外一个部分呢，就是有一些人很喜欢只戴 AirPods 的单耳。好，那如果你习惯戴单耳的话呢，就是单耳的那个电力是消耗很快，对不对？那这个会导致呢你可能在单耳的那个音效的体验会不佳。那你们是你现在知不知道现在连单耳都可以开启降噪？那在哪里呢？一样把截图贴在我脸上，这边你把它开启后，你单耳一样也可以开启降噪了。好，那所以我的建议是记得不要长时间呢都去佩戴单耳，好不好？好，以上啦，包含有网友讲的啦，然后还有我刚讲这几点，是不是大家都学会了？非常重要哦。我觉得你很自私，是很自私。我觉得我们的婚姻有点危机，你为什么现在才拍这一集？你以上说的我全犯欸，因为我声音都开超大声，然后我非常喜欢开关盖子，因为我觉得那个声音很疗愈。好，然后呢？然后再加上我有时候会听到快没电才充电。好啊，就是低于20%。对啊。还有，你也没有开启最佳化充电。什么都没开啊，所以我就觉得，所以我就觉得我把它超到快要不行。那你也用单耳吗？也会啊，有时候。哎，他也用单耳，怎么办？难怪你要再买那个 AirPods Pro 第二代给我。你说 AirPods Pro 2？ 不是，那是我要自己用的。没关系，那个反正那个流量没到啊，不会抽奖，那才是我的了。安安，你笑什么笑？我单耳就可以买吗？单耳，你要的话，我另外一只还没抽到爆单耳，我可以给你。我也都戴单耳，我的左耳不见了。好啦，各位不要听他们那一些人在那边讲。那以上是不良示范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我刚叫这些呢，你好好使用，也不要学廖阿辉到处乱丢，好不好？也丢的时候也不要那么准确，真的很麻烦的。虽然他有说在网络上有社团让你的耳机可以配对，单身耳机的配对，但我觉得不用，好不好？好，希望大家呢经过这一次。你的 AirPods 跟 AirPods Pro 就 AirPods 系列都可以用得非常久，就这样咯，希望我要教什么教学在下面留言，下次见，拜拜。